我要来开箱我买的毛线的东西。我买的这个叫做星空线，然后是2.5mm的，想说好像很适合拿来做包包，但是我是想要配着用的，所以没有买很多，就想说试试看而已，就是想说可以试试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它会有一点金葱在里面，然后是不知道怎么形容。这个是这样子，然后我还买了另外一个颜色是有点灰的，有点像鞋带。好，还有，我还买了一些包底，因为有一些编织包我觉得会垂垂的，所以我买了包底来勾勾看。之前是没有买过包底，买了一个圆的可以，然后它还有这个底座，可以做水桶包。那也有买这种长条形的，这个是比较银色的，给你看，这个是米色的，可能要拆开来看更清楚。好，然后我还买了一些记号扣，记号扣总是会消失不见，而且我之前好几个是断掉的。再来是这个我觉得很神奇哦，这个我也是没玩过的线，看一下，它是亮片的手混线，然后里面有一些小亮片，对，先把外面拆开来，还送了一支公针，看到是有点亮片的感觉。那我绕一些在我手上，线很细，感觉很适合做现在很流行的那种蕾丝纱帽。还有，最后一样，这个是做衣服用的，它叫做那个固定器，就是你做完了一件毛衣，然后总是会有点卷皱皱，你洗完以后就需要把它一排一排固定成就是你要的形状跟大小，所以我买了一盒。我现在还没有想好我要怎么用它，但是我觉得我需要它。大概就是这样啦，今天我买的东西啊，还有一个勾毛线太容易手指痛了，然后我就很常拉线拉到有一个压痕，看起来像淤青那种压痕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指头，晚一点再试试看好不好用。大概就是这样啦，今天分享我买的东西。